护士到家。孩子一直咳嗽，除了吃药，还有别的办法吗？今天就跟着北京中医药大学东方医院的儿科护士，学学怎样通过按摩的手法来缓解孩子咳嗽的症状吧。咳嗽和肺部的关系是比较紧密的，而在我们的无名指上就有一个穴位和肺部相关，这第一个手法就叫推肺经。这个穴位在无名指的指面末节，按摩的时候，家长用一只手把孩子的无名指固定住，然后用另一只手的食指或者中指来进行推动。对于感冒初期咳嗽的孩子，要从指根向指端的方向推动，而对于长期咳嗽的孩子，方向就要相反了，从指端向指根推动。像这样的推动要推100到500次，推的时候要注意，一定要固定住穴位。第二个办法叫做擦膻中，让孩子平躺在床上，膻中的位置就是在孩子2个乳头连线的中间点上。找到这个点后，就用手掌或者用手的小仪器，以这个点为中心做横轴或纵轴快速来回摩擦，一直到这里发热为止。按摩前最好在手掌上涂少许按摩油，以免伤到孩子的皮肤。在摩擦的时候要注意，用力要适度，快速反复的进行。第3个手法叫擦肺腧，这个穴位的位置在第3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，即肩胛上角到脊柱连线的中点。按摩的手法和刚才的擦膻中是一样的，在手上涂抹了按摩油后，用手掌或小仪器做快速的反复摩擦，一直到发热就可以了。注意，肺腧是2个穴位，所以做这个动作时必须是横向摩擦。